1903年落成的台中公园，是台中历史最悠久的公园，也是民众休憩的好去处。公园内的日月湖，让民众可以在湖中划船，或是湖边散步。位于湖中的湖心亭，更是最为民众所熟悉的市定古迹。这般湖光水景，不仅引人入胜，更吸引大量活动于湿地的白鹭与夜鹭等鹭科鸟类到来。它们在此觅食休憩，并且在湖边的树上筑巢育雏，显见政府单位对于湖水的整治有成。管理单位甚至贴心地在其栖息地下方设置防护措施，避免往来民众受到鸟粪的袭击。民众来此游憩，除了欣赏这里的美景之外，也可以多欣赏丰富的生态。